宋智孝在 Running Man 中担纲固定成员，知名度大涨，也因为他个性自然不做作，深得粉丝喜爱。今日他出席粉丝见面会，让大家吓到的是，欧尼竟然以短发亮相。是铁粉的你们都知道，欧尼除了在2011年曾为电视剧剪成短发外，之后都是以中长发造型亮相，等于他一口气剪了8年的长发，真的是吓坏粉丝。但当然，美丽的程度不在话下，短发的欧尼让粉丝大赞美出新高度，什么造型都好看，完美消化各种发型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